不远道而来哈，非常感谢。然后今天就是运气可能不太好，这刮风，不是很大，因为我安排这一天，我写的我感觉今天风还比较大，所以呢，要多注意啊，那个棚膜要使劲拉住，否则一下掀走，这个很麻烦。然后我可能需要4个 team leader， 就是咱们分成小组吧，结合都行，但是有4个人需要指挥一下，4个人讲干，然后其他人帮忙的时候，然后咱这几个 team leader 再跟别人讲怎么做啊，这样有效率，否则我一个人跑来跑去可能比较麻烦。比如说一会儿呢，我们需要把那个我上边的那个防虫网是临时固定，我需要把那个网给拿下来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分4个小组，棚头2个哈，那边棚头2个，就是4个小组就可以了。我跟邵伟一组，我选邵伟当领导。可以，看他比较有脑子，我啥都记不住，瞎聊行。我们家吴立峰他小的时候搭过棚哈。我们当时，但是我特别有力气，我真没脑子。我也有力气。我看你有脑子，我带2个男孩子。看看，打伤了，力量真大，应该赶紧护理一下吧。现在风很大，我们北往的。这边给压住，把这头这块给固定住，然后再一点点的往那边走。啊。
进度？现在马上就弄完了，这个把这绳子一系，绳没多紧这个紧啊，基本就结束了，今天就胜利完工。今天上大棚模的时候啊，还是刮很大的风的，然后这会儿已经没风了，上完之后呢没风了。一开始呢挑战非常大，但是呢真的是那句话，这个众志成城，人多力量大，这不是开玩笑的。在大家齐心合力的结果下呢，能够把这个大棚模整个给上起来了，最后的结果还是很完美的。这次实际上进度时间比较紧啊，因为我的大棚里的育的苗呢，已经都很大了啊，所以呢，希望能够尽快把这个棚建成。所以这次呢，找了很多的义工。其实我第一个大棚上模的时候啊，就是我和我爱人2个人，但是当时运气好，当时没有风啊，花了2天时间，我们2个把它上上了。这次呢是在春天呢几乎天天都刮风，而且风很大，所以没办法，这次找了义工。我们在我们卖菜的群里也发了，然后，就是我们北大校友会的师姐师兄，看到我们这个消息呢，就是积极的在校友会的群里边也发了这个消息啊，很多人就是都积极响应，所以今天来的呢是以北大校友会的师兄师姐为主啊，这个就是非常的让我感动，因为今天没有大家，我这个棚模就上不去。可能不知道要等多久，每天都刮风，可能等1周或者是1个月都有可能。那我的大棚里的苗可能就废了啊。现在我这个建好这个棚之后呢，我就可以准备开始耕地了，把这个土翻一遍，然后再耕一下地，马上就可以栽苗了。基本上就是2、3天的事儿，就把这些就干完了啊。所以真的是非常感谢大家。其实校友会不只是帮我做过这1次义工了，之前也来过好几次，后面还会来啊。这个是让我们感觉到有无比的力量来支持我们。同时呢，也非常感谢，就是说各界朋友吧，因为我整个创业做农场的这个过程得到了太多大家的支持和关注。每个人都特别希望我能够做成功，能够把这事情做下去。这个对我莫大的支持，也让我有非常大的动力，也一步一步的走下去。非常感谢大家。觉得能帮校友干点事情挺开心的，而且看到大家都在一起齐心合力的这种感觉特别好。通过干这活，你就觉得他俩有多辛苦，种出来那点菜有多珍贵，你知道？所以希望他的那个 business 呢越做越好吧，只能是这样。我们只能帮一点忙，尽一点义务而已。希望呢对他能有用。孩子，你觉得造大棚容易吗？不容易。为什么不容易？因为每天都得要忙着。然后呢？今天你觉着就是这是给这个大棚盖布的时候，你觉着怎么样？难吗？不难呢。不难啊。有时候很难是那个风很大。对。然后呢，我那个时候手套都差点掉了。哦，是啊，所以说我觉得是不是挺难的呀？我觉得挺容易的。挺容易的啊。好嘞，那下回还来帮忙好吗？好啊。好的，3、2、1，前